有关于民众反映于脸书社团上，有一段影片那个在本峡平交道，自小客车临停于平交道，差点遭列车撞上。那经本分局查证，在5月9号晚上8点半左右，那个有一台白色自小客临停于本峡吉安的吉兴路稻香村平交道。那因为触动了该平交道的异物侦测系统，那致使刚好经过的317次列车经过该平交道的时候减速通过，那差一点也造成事故。那查证以后，本分局已经依法告发。那在此呼吁，有关于54条相关的违反平交道相关的规定，处罚是15,000以上以及90,000以下的金额。而此外，没有肇事的情况下要吊扣驾照1年。那如果肇事的话，是吊销驾照。那呼吁民众在行经平交道，一定要遵守停看厅，并减速通过，以维护自己以及列车的安全。